管人家便便，你也去干嘛？你走前面好了啦。拜拜。你先回去好了啦，我牵他了。拜拜。你们买1000块差不多嘛，500块怎么办？啊，那个5、6千不用扣一点补哦。我每个月扣1000给你就好了，每个月去扣啊。已经缴给国泰远东了，不用再扣了。几千块可以扣，水洗。